疾风般一样的奔跑，竞技纪录狂飙。昨日的光荣已远去，梦想闪耀，光芒万丈。什么岁月山高，见证黎明不消，真正的英雄已苏醒。闪转抗我呼啸，扫尽暗黑魔道，路就在未知的前方。把畏惧运动，忘记昨天的伤痛。探索你的英勇，更新的时空，让那里喷涌，看那天与地震动。迸发吧梦想吧正义，经历过懵懂，追寻自由的山峰。为这世界虽无尽，爱的道路又无穷。精明卓见，小心中的苍穹。去追吧国会的正义。第二者现身，威武的船长。魔物变身啦！船长呢？怎么还不出来啊？这要跑到什么时候啊？坚持住，坚持住！10年苦练，却敌不过这小小的运船。喂，你们要不要歇一会儿啊？别上当！魔物一定是被我们的战士吓住了，才不敢过来。继续跑！感情你们是既没见过京剧猫，也没见过魔物啊！救命啊！何方魔物，胆敢在此撒野？你有混沌！大叔，你们误会了。在俺深宗京剧猫郑三宝面前，还敢抵赖？深宗京剧猫，小青姐姐，你老乡哎！前辈，我就是圣宗弟子，不知圣宗现在情况如何，有没有被混沌侵蚀？你这小魔物，不但假冒京剧猫，还想打探俺深宗情报。你连京剧猫和魔物都分不清，冒充的吧？岂有此理！竟敢怀疑我们船长的身份！船长，亮出您的玉纹，闪瞎他们的猫眼！对，闪瞎他们！闪瞎他们！玉纹？让你们知难而退也好。哇！怎么样，怕了吗？哇，这个。这哪是什么玉纹？明明就是你画上去的！笑什么笑？玉纹不都是画上去的吗？画上去的！哎呀！他们到底在笑什么呀？看清楚，这才是京剧猫的韵纹。哇，还能变出衣服来！船长，您也能发光吗？笨蛋，哪有猫会发光？这就是魔物！自然消灭魔物！等一等，你们真的搞错了。这种程度就不劳烦你们了。我的眼睛！别用毅力，他们只是平民。
我已经留手了呀。小心！不可饶恕！招摇撞骗。我们是京剧猫，不会伤害你们的。你们真是京剧猫？那船长他……京剧猫都说了，他就是个骗子。好你个郑三宝，我们背井离乡出来跟你混，没想到你竟然敢骗我们！我们做不成京剧猫了。要做京剧猫？怎么回事啊？京剧猫大人，这郑三宝说好了要带我们出海打魔物，成了京剧猫就能去神宗过好日子。可他不但骗我们，还经常虐待我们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对，他动不动就发脾气，打得我们满头跑。他的衣服都叫我洗，还嫌我洗不干净。他自己霸占一间船舱，让我们6个挤一个小间。就让我们把大鱼做给他吃，我们只能啃小杂鱼。这个最过分！你是厨师吧？尝尝有什么好吃的呀？是不是很快就可以开饭了？丸子，现在可不是说吃的时候。既然郑三宝已经不配再做船长了，我提议让大洋当我们的新船长。同意。同意。现在我们见到了真正的京剧猫，我保证会让大家顺利到达神宗，享受荣华富贵。你好什么？荣华富贵，看看再说。现在起，你就是杂工。自喜丸，开饭，款待真正的京剧猫。是。好嘞！叔，你到底有没有骗大家？连你也不相信啊？可那几只小猫，他们是低级的京剧猫，当然不认识俺这种高级的。你想想，京剧猫会晕船吗？对呀，我真笨。大洋他们真是墙头草。也不怪他们，离开村子这么久，也没能让你们成为京剧猫，是俺对不起父老乡亲。是我们运气不好，一直没有和魔物战斗的机会。叔，不怪你。别担心，只要遇上魔物大军，俺会证明俺的能力，绝不会让你们做一辈子渔民。叔，让你受苦了。这点小苦头算什么？京剧猫就是要忍辱负重，不然怎么带大家过上好日子？叔，那我和你一起操。傻孩子，让他们看见了一定会为难你的。快走吧。叔，来，快吃吧。做错事就该受罚，帮他也算同伙。我没帮。快说，你到底什么企图？为何冒充京剧猫，虐待学生？别伤害船长，他只是想带我们打魔物，他不是坏猫。而且，别说了。想当京剧猫是好事，可他又没有韵律，真遇到魔物会害死你们的。船长和你们不一样。别说了。没韵律就不能打魔物。丸子，你没韵律那会儿，不也天天嚷嚷着要打魔物吗？想成为京剧猫来维护猫土和平，不是挺好的吗？你俩不晕船了吗？大家都那么想去深宗，到底是为什么？这一带如此安逸，反倒让我怀疑深宗的近况。注意，准备靠岸，补充淡水。还是陆地上好啊。反正我到哪儿都不晕，都不晕。
你给我消停会儿。几位就在这歇歇吧，我们很快就回来。谢谢。说实话，没遇到你们之前，我也常幻想自己就是京剧猫。不过我是为了拯救猫土，没别的目的。如果深宗的猫民都在对抗魔物，就算是冒充一下京剧猫又如何？李时珍的猫民们没有运力，不也打败过魔化的京剧猫，甚至还救了我们吗？俺觉得小青说的有道理。那我们就帮船长恢复大家对他的信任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出什么事了？怪物！你要怪我！啊！二强和大洋呢？不知道啊！你们别怕，待俺制定作战计划。冒牌货，你慢慢计划吧！快逃啊！等等我你们等着瞧吧，俺一定会证明俺就是京剧猫。